手牵手，夫妻俩开心大跳国标舞。很难想象，十年前因为罹患帕金森氏症，双手会不自主的颤抖，甚至影响国标舞教学的信心。经过医院的伊萨刀，手抖症有所改善。做一半就好了，还没出手术房。就不会抖了。主要它是一个无创，就没有伤口。那治疗脑的这个标的很精准，所以说可以治疗的时候马上当下就不抖了。院方当场拿出饼干，请李先生拿筷子夹夹看。每做手术的右手会不自主抖动，而有手术的左手确实不会颤抖。他连跳舞，因为我们有这样教学，他的手学生这样都会这样，所以每个人都会问。所以他就会变成不敢下场。李先生本身平常有在做这个国标舞嘛？对，那有在运动的话，通常对帕金森氏症的患者还是要运动，运动可能刺激脑内的这些分泌哦，可以减缓他的这个疾病的进展。台湾约有40,000人以上罹患帕金森氏症，传统的治疗手术为深层脑部刺激术，是需要开颅的大手术，风险不小。如今有伊萨刀治疗，不用开刀。术后一天就能出院，也成为患者的新选择。新唐亚太电视叶习宏，台湾彰化采访报道。